那天天摇地动，我哥跟我姐，我们3个人，第一个直觉找爸妈，怎么了？是发生什么事情？冲进去，我爸妈门打开，就看到外面，看到马路，什么都不见了。我们就往回跑，不知道是怎么了。你就要原地跑步，你跑不到大门口，你努力跑就跑不到大门口。后来用爬的出去。我们一出去就开始找爸妈，一直找不到。后来就是我亲戚，我姑姑，然后他就找了左右邻居的人帮我们挖，看是不是我爸妈在土瓦里面。后来就他挖了一段时间，突然喊了一声找到了，然后就看到我爸爸压在我妈身上保护她，然后看到他们2个双双离开。其实当下我不敢去直视的，因为我不敢去接受这个事实。后来就是因为921这个状况以后，小孩就是分开领养。对，后来就是我姐就是去我大伯那边，然后我哥在3姑姑啊，我在4姑姑这里这样子。我第一次接触他，不是真的看到他的人，而是看到个案记录。相较于前面2个比较有个性，来谦在文字描述上显得比较没有个性。那第2次见到他是我们办活动，他是老幺，但是他是个活泼的老幺，所以我对他第2个印象是，哇，他好配合社工的活动。但你会感觉出来，他一直会来大哥哥大姐姐的旁边。就是他比较会跟着我们活动带领人，跟在我们的旁边。那几次相处，你会知道说，哦，他需要多一点的伴。好，那个伴是可以跟他玩在一起，或愿意听他讲话的。所以，很热情跟很热络参与活动的那个背后，你会感觉得出来，他也需要有一个讲话的机会。那段时间回到学校的时候，我也很不习惯。大家都觉得我很奇怪啊！我那时候也是沿路算是被霸凌到大吧，可能是因为生活环境啊、方法啊、人生有一些不一样，但我总是笑笑跟自己说哦，没什么啦，他们可能只是觉得跟我开玩笑、好玩而已。但其实我心里受伤，但是我那时候不会表达那份伤感。我回到家，我也不会去跟我姑姑讲。我就自己一个人拉着椅子啊，坐在外面啊，发呆。这一本书就是当初其实有921的孩子，他那时候是开始用画画的方式来疏解，所以我就是因为我们有一个收藏服务，所以他就用兔子收养了老鼠这件事情，就觉得说，其实长相不一样，但是呢，最重要的元素就是爱，这样。当我们谈到儿童心理健康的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常常会以为说，往往只有很严重受创的孩子才会注意到这个面向。当我们谈到一个人的需求的时候，他最基础的其实就是他的生理需求，过来他就是他的安全。所以我觉得这也是往往社会大众最容易看到的，就是说他的吃啊、穿啊这些，还有他的人身安全。但是在更上一节，就是他们的爱。他们的安全感这些东西，是说是隐形看不到的。对，那个方向，大家往上一直靠，然后等一下大概前面1公里多，大概要1.5公里。我们服务的孩子其实有蛮多是在可能过了1年多的时候，会告诉社工说，其实自己没有很快乐。那个没有很快乐，是觉得自己真的跟别人不一样。好，那跟别人不一样的点，有人可能会是因为他被知道他变成没有爸爸妈妈的孩子，他可能会偶尔被提说，你又没有爸爸妈妈，你不懂。那有人可能会是因为他没有了爸爸妈妈，就有同学觉得说他很可怜，就特别来关心他，他们也会觉得不舒服，因为他们觉得为什么要这样标签我？他们其实都会说，你好像每天都脏脏的啊，你摸过的我不敢摸啊，你碰过我不敢碰啊。
他们要摸你就是用踢的啊，他们不会直白跟你说你没办法，但是他会就是比较拐弯抹角的方式去讲这件事情，会觉得为什么你就这么不跟人家不一样？但是其实我先讲我自己啦，不是很喜欢别人觉得我实习爸妈以后你对我更好，或是怜悯我，我个人觉得不需要，因为我觉得我自己觉得我没有差别人什么，我也没有输别人什么，我好手好脚有兵有什么都不缺。这几年来尤其是很多的国外研究显示，就是童年负面的经验怎么样影响到大人。比如说，我们可能会觉得，他可能影响他的心理，他可能有忧郁症啊，那这个是我们大家可以想象，或者说他可能冲动控制力比较差，他可能过动比例比较高。但是我们很惊讶的发现，说它也影响到身体的健康，比如说他的代谢身体的代谢疾病、心脏病各种的疾病都是比较高的，所以这就是更让儿盟觉得说，我们应该要更把精神放在前端，就是这个童年的经验，如果我们能让大家可以负面的经验越来越少，那未来其实我们整个在公共卫生的议题上，我们其实就不用付出这么多的就是成本去治疗他们。其实我们的很多的学生，他曾经在年轻的时候被帮助过。所以他也是自己可能家庭有状况，或者是他的生命历程当中有一些什么样的创伤，然后他当初是为了要解决他自己的困难进到这样的一个科系，可是那当然他同时也发了愿，我将来毕业以后我要去帮助跟我一样的人。我觉得有的时候可能我们把儿童想得很简单，那个简单就觉得他们就是功课很简单啊，然后就去学校开开心心的玩，然后回家这样就好啦。我觉得他们会想很多，他们也会看很多，所以我觉得他们在观察大人的时候，他们会观察这个环境的时候，他们会很用他们自己的理解去思考。所以当他们用自己的理解去思考的时候，你就会，我觉得有一些孩子，你就会发现，因为他担忧的多，所以他的压力就会大，然后他很想要去帮忙化解这个冲突。所以他就会很努力的在这些过程当中，很努力的帮忙，努力的让自己当一个乖小孩，然后努力把自己都打点好。那这些看起来都很好，特别是大人就会觉得这孩子多乖啊，都不用操心。然后但是到国中的时候，他突然之间出事了，然后大家就会说，那为什么他以前都好好的？没有，他以前没有好好，他以前花了太多的力气做了不用他那个年龄做的事情。那孩子要独自去面对学校的这些问题，其实他会带着这样子的一个记忆，然后跟着他一起成长。虽然他身体已经长大了，但是他的心里的那一块，他还是那个内在小孩，是一样，可能是在3岁、4岁，甚至是在他10岁的那个时候的他。这是不同步、不协调的成长，对个人而言。那以至于对社会来说，当他带着这样的成人进入了社会，那我们就可以看到关系这件事，他与人的关系，他有没有可能工作没有办法持续，亲密关系上面也没有办法持续等等。因为我不知道怎么求助，我后来衍生了一个个性，我到现在都很清楚，叫做接受。为什么？因为我不想被人讨厌，所以不管是我要或不要，我都接受，我都帮忙。这已经是因为以前的一些遭遇，让我已经就突然他讲问我，我脑袋都没有想，我就答应你了，我就做了。童年之于一生嘛，我们也用一生之于童年。在我们的家庭跟我们的文化里面，我们都认为，只有正向的事情可以被传达。但负向的情绪是不能被表现的。那渐渐的，大家好像可以意识到，其实情绪这件事情对每个人，不管是成年人或者是儿童、青少年，都是非常重要。要跑走，只能跑那个圈圈里面，不能超过，那也不能上去，也不能上去哦。我在这个情况下，其实就看到好多个小孩的呈现状况，就是跟我小时候的一部分是很像的。很年轻人，爸妈就不在，或者是寄养的状况。那因为我也有分享过我以前这些被寄养的心得，对。那我看到同样寄养的小孩，我也看到他的无助跟害怕。
我一开始我也会比较觉得说，为什么大人不懂？为什么大人没有办法用小孩需要的那样的方式来回应孩子或对待孩子？为什么大人不多理解孩子一点？但当我也接触了很多的大人以后，我发现，因为大人也没有被理解啊，他没有经历过被理解的过程他们也是小时候被那样对待慢慢就没有了就举我们的例子来讲，如果我要帮助眼前的孩子，其实孩子最主要是他的重要照顾者，他的主要照顾者也要有一个能力来照顾孩子。所以常常我们面对的是，如果我要帮助孩子，我要先帮助他的家长。所以我们往往要花很多的时间跟家长建立关系，去了解他的过往，然后他有什么样的挫折，他现在的情绪困扰是什么。比如说孩子如果他现在的家长还没有办法能力有给他很好的照顾，那我们同步可以补足什么？比如说我们可以就是陪伴他以外，我们可以安排他很好的就学或课外的一些资源去补足，就是等待家长复原的能力，然后长大以后孩子也可以同时受到照顾。我觉得工作生活真的都很让人觉得心力交瘁，所以当我开始试着也去理解大人一点，我会带大人去看，那他有某些东西是他应该要自己先松绑的，他开了，他才有可能有那个心去看到孩子。你不可能要求一个8点才下班的人回到家以后笑容满面的对着孩子说：“你今天一天过得怎么样啊？来说给妈妈听。”其实对他们来说其实是很难的，所以你要教他是，那你回到家以后，你有没有可能先缓解一点点自己的情绪，或者是你在回家前先做一点点情绪的处理，这样你才可以 reset， 你才会去想，真的去看那孩子今天有没有想要跟你说什么，跟孩子需要什么。我常常想要跟爸妈谈的是说，其实爸妈能给孩子一生最好的礼物，就是很稳固的安全跟依附关系。那是再多的物质或者是再好的环境都没有办法弥补的东西，因为我们现在外在的环境一直在变迁，社会像会遇到各式各样的问题，孩子的一生中会遇到很多的挑战，所以都要回归到孩子是不是有一个很稳固的心理的基础。像我们现在的出生率不是已经下降到应该是亚洲排名最后吗？还是全球排名最后？任何一个孩子对我们来说应该都很珍贵。那我们怎么样扶助每一个孩子，让每一个孩子都是可以健康的长大，而不用在成长的过程当中这样颠颠簸簸的，不用再到长大的时候要花很大的力气回头修复他小的时候受的伤。要承认自己我没有很了解我的小孩，然后这样你才有可能愿意去认真看你的小孩。因为我们是华人文化的关系，我们会受到亲戚，会受到阿公阿嬷很多社会价值的影响。那在这些层层包裹之下，我们好像必须得假装我们真的很了解我们的小孩，真正的去看到我们的孩子长什么样子，然后接下来自己真的不足，也要承认自己真的不足，然后愿意让更多开放的可能进来。我叫猪猪跟你玩好不好？好，我叫猪猪跟你玩。猪猪在这里，你要摸它，轻轻摸它。对，好，人没有不受伤的。那今天只是因为我们其实有一个在心理治疗界里面有一个名称叫做 wounded healer， 受伤的拯救者。就是你一个受伤的人，你可以去帮助受伤的人，可是呢，你也可以在帮助人的过程当中，让你自己可以去让你的伤慢慢的平复。我好像从小到大是一个比较容易碰到困难，试个几次真的没办法，我就会放弃的。但是我有好多孩子都不会，他们那个坚持、那个毅力很高。我就有时候会想，他们这种状况可以这样，为什么我会做不到？就也会觉得说，我怎么那么哇咖这样？
我在他们身上看到很好的生命力，跟他苦了这么久，然后他来突然跟你说一句说他也想要像我们这样帮助别人，我也会觉得说哦，很值得哎。像921这么重大的灾难或创伤，它就像是一个很巨大的海啸扑上来，我们被扑倒的人都会觉得我们其实已经灭顶了，我们是没有办法活的。但是当这个海啸退去的时候，我们忽然发现我们还站在这个海滩上活着，这样，然后我们看看四周，其实是还有类似像这样的人也站在这个海滩上的。那我们社工就是把这些人串在一起。我们一起往前走了10年、20年，那未来其实我们的人生还很长，我们还是会遭遇到大大小小的海浪。但我们希望经过这一个互相的陪伴跟支持，大家会知道说，我们下次的海浪是会再过来，但是我们都可以一起度过。